是，我说阿灿啊，你要拍我可以跟我讲嘛，我又不是不会摆 pose。 哎，你看，我怎么会这样帅到深处无怨尤啊？仔细的看我帅气的小脸，有没有让人有一种想要呵护、想要拥抱、想要把我紧紧的拥入怀中的感觉？好迷 ，Boss， 你确定你真的希望有人拥抱、有人呵护、有人紧紧的好久？对，有什么不可以啊？你看，你把我拍得这么可爱，我又帅得不可开交，真的会让人有一种拥抱、呵护、哄。你在干什么？只要 boss 喜欢，就算要我牺牲小我、灭绝香火，我也只能去死啊！走开了！我这个照片，我是要给18号江雨珍，江雨珍啊！我拍这个帅照是为了要传给他的，你搞屁呀、啊！欲求不满的开哥痴汉。